好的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蓝峰。如果大家有看到标题的话，应该都知道，就是今天要测的是一个闪光的小实验。那我会发现这个是因为我在打训练场的时候，然后我发现，看好哦，对，但我看到我丢出去的，就是粘到的那个时候有个小叉叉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今天想测的就是那个小叉叉的伤害。对，因为叉叉就代表一个伤害嘛，所以我想测的是粘着时的伤害是否能杀死一个人，在就是可能会有特殊情况嘛，然后就你刚好粘到的时候，它可以死掉。所以等一下，我要打出一个很惨的。哦，这个可以，好哦，那看好了。好。所以事实证明，它是可以被打残的。对，大家刚刚有看到哈，它被碾到之后，还没炸掉之前，它就已经死了。应该说，炸弹刚碰到它的身体的时候，它就死掉了。所以，我刚发现闪光跟幻影都有同样的一句台词，那个刚说的靠场。好，那这期影片就到这边。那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不妨帮我按个订阅，然后按个喜欢，然后跟你的朋友分享。如果有什么建议的话，欢迎都在影片下方留言告诉我，我都会去看。然后，那我们就下一集再见喽，拜拜。